点花全都剩土了，你还在那里刨，你给我滚进去！你长不长耳朵？长耳朵没有？你信不信把耳朵给你削了？杨赫，你还敢跟我顶嘴？你给我等着！我靠，王子，小心牛牛！牛牛，你他妈跟我对抗是不是？就剪个指甲有必要吗？至于吗？啊？你信不信我把你蛋蛋给你剪了啊？蛋蛋给你剪了？那你听话不听话？听话不听话？啊？那听话的话，躺好，躺好，把这个指甲剪了啊！剪了咱就不剪蛋蛋啊！不听话就让你当公公。